交接典礼上，在北区后备指挥部少将吴来义监交下，现任指挥官宋志强将印信交接给新任指挥官林宗次，基隆后备指挥官正式走马上任。尽忠职守，报效国家，不枉费工厂，不滥用人员，不徇私舞弊，不收受贿赂，如违誓言，愿受最严厉之处分。谨示宣誓人林宗次，中华民国一百一十二年。宋指挥官，他因为在这个地方得力于各位顾问还有各位同仁的协助，让他备受长官的肯定，所以临优拔擢到六都去担任更重要的职务，那这也是我乐见的。当然不是每一位指挥官都能这么获得肯定，像一样在北区的指挥官，他让我很感动。他的命令在十二月一号生效，但是他依然的尽忠职守在他的工作岗位上，我想他这个精神让我非常的佩服。交接典礼邀请了议长童子伟、前市长张通荣、民政处长张元祥等府会首长观礼，包括后备顾问、辅导中心干部都应邀观礼。对现任指挥官宋志强任内协助基隆市防灾救灾及推动全民国防，与会贵宾都相当赞赏。自己本身也身为这个仁爱区后备辅导中心的主任，那后备指挥部在基隆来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单位跟部队，那这几年一直在协助我们的灾防救灾等准备工作。那因为我们后备指挥部在基隆是大概是唯一的一个营区，所以指挥官对基隆的协助我想非常的重要。那么非常感谢国防部历次都派非常有经验非常重要的一个上校指挥官来到基隆。所以为过去呢，后备指挥部是将军的编制在基隆哦，所以对我们这个地方来说，地方政府也非常重视后备指挥部。那这几年说真的，每一次不管有雨灾还是任何包含风灾等等的，我们指挥部都在第一时间协助救援。那我们后备辅导中心的所有干部也都常常协助我们指挥部的这些官兵来，譬如说我们这个运送物资啊，还是提供这个餐点在救灾的给这些官兵的弟兄，所以我们指挥部的整体运作在这几年非常的顺利，也非常感谢国防部，也感谢后备指挥部。部基隆市后备指挥部呢，平常的工作在我们基隆市，不管是在我们灾害应变中心，或者是预防灾害的工作，在指挥部底下有下辖七个区的辅导中心，中心有主任下辖各个医务干部呢，协助我们在国防工作上民间的这个力量，所谓民力无穷，在这样力量的帮忙之下，很多我们在发生大灾害、小灾害的时候，都穿着我们国防背心，深入我们灾区，协助我们，跟国军一起来救助我们灾害地区所要救助的相关事项跟人员。所以国防部后备指挥部、基隆后备指挥部呢，是相当重要的一个单位。整场交接典礼简单隆重，北区后备指挥部少将吴来义期许干部们做好全民防卫工作，并对未来的教招和志愿役招募做最好的准备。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